然后下一个我们来讲一下如何设置闹钟。闹钟，我们首先要打开时钟，然后点开这个底下的一个闹钟，然后设置你想要的时间，比如说你想要上午去哪里，比如说我要上午8点起床。8点起床，你就可以设置，它在第一个数字呢是表示小时，第二个数字是表示分钟，分钟。OK，上午8点，然后呢，它就可以帮我们提示明天早上的上午8点，这个闹钟就会响了。或者说你也可以选择一个重复，比如说你每周的每天都有8点起床，那么你就可以给它都点了，都给它打勾。或者说你想要星期一或者星期五，星期六、星期天的话，想要睡得晚9点啊之类的，就不用勾了。就勾5天，然后星期一到星期五就18点起床，就叫你。还有一个就是计时器。我们经常如果说煮个什么东西需要计时，比如说我要炖个汤，我要炖个2个小时，炖个汤，这样2个小时之后就会提醒你，你的汤已经炖好了，免得锅已经都烧焦都烧坏了，我们就可以开始计时。等到2个小时之后，它就会叫你。这里你可以选择你想要的播放音乐，比如说我想要这个音乐吧，这个音乐呢就是要自己去下载免费的然后到了时间它就会用这个音乐来提醒你时间已经到了。或者你也可以设置秒表，比如说启动秒表，这样它就会停止复位。秒表一般就是用来比如说比赛什么的，我们用秒表来测量时间。OK。